恶臭美什么呢？这个丁局长，今天下班以后有空吗？有啊。怎么了？请你帮个忙。嗨，说什么帮忙啊，只要我能办的都办。绝对也是你的强项。是这不是要给你姐夫买件衣服吗？让你帮我参谋参谋。嗨，没问题，包在我身上了。你老说我像个男的，我在这方面是弱项，不行。谁说的？丁指导，宋队长你。哦，好了，我知道了。行，得，没戏了，改天。啊，别改天啊！您要是相信我的话，这事我就帮你办。绝对的相信你，我说是你的强项嘛。那你帮我买。你买了。那我先把钱给你。哎，干嘛呀？还没买。那也不知道多少钱，我先去。那先帮我垫着，垫着，悠着点啊，别太贵了。明白，高大上又物美价廉嘛。我说你在行吗？先谢了，我先过去。我也纳闷啊，咱这么好的衣服，一件也卖不出去。这件衣服多少钱啊？哪件？哪件？那件。这价1000，300，到底是1000还是300还是1300？就300，我兄弟。我看看，拿衣服，看看啊。你这个衣服在这儿卖还卖300，坑我的吧？没买，这个是正宗外国名牌，这要搁在商场里，那可得卖好几千呢。是，商场当然好几千了，这不是摆摊吗？300，坑我呢吧？哎，大姐，我这可是好的。谁大姐？快说话。大妹子，这可是好莱坞名牌啊。这样吧，那个我呀也经常在这买东西，咱们说个实价，80。150。90。120。算了。哎，别别走啊，再加一点。加一点，一点点。行，我看你们做生意也不容易，我也不容易。你看我浑身上下才100，110，我得坐车吧，得吃饭吧，100。成交，成交。还挺爽快，给你吧。有新的吗？就这一件。啊，包起来，包起来。进来。姐，哎，丁江给你买回来了。呵，这笑脸真够快的。看看看。哟，真不错，多少钱？多少钱？100块钱。我说你是行家吧？来，我把钱给你，这个就当做我送给姐夫的礼物了。什么呀？我觉得这样的话呢，我觉得你有点贿赂我的嫌疑啊。来，100块钱拿着。其实我就是这个意思，100块钱你想贿赂我呀？不行不行，拿着拿着。哎呀，干嘛呀？你听我说，以后你请我吃饭啊。不行，总能开玩笑。哎，跑着腿还搭着钱呀？没事儿。天呀，几点了这是？回来这么晚了，你菜都凉了，我给你热热去。哎，坐坐坐。啊，吃过了。今天好几个案子赶在一起了，一直不停的开会，就在单位食堂吃了两口。你吃过了，你就给我打个电话啊，我就不做这么多了，你多浪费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这不是一直开会吗？就没顾得上给你打电话。咱爸睡了，睡了。今天咱爸精神特别好，晚上还吃的挺多的。吃完以后我让他烫了这个脚，睡着了。哎，跟你商量个事儿呗。咱以后能不能不出去修表了？你说每天这么伺候爸，那么辛苦，你再出去折腾。我这怕你身体受不了，你再累垮了，谁照顾咱爸呀？再说了，我虽然工资不高，但是养咱们一家三口，
咱省着点花，我觉得也够了，好不好？是啊，是够了。嗯，可你想想，咱要是有钱了，咱爸就能到医院去治疗，在医院康复那不比在家强多了？再说了，咱将来得有孩子呀，有了孩子以后咱就得赚奶粉钱呀。我这么跟你说啊，将来我儿子，别人有的我儿子得有，别人没有的我儿子也得有。我先替咱儿子谢谢你。不是你那，你那有动静了吗？什么动静？啊，有动静我还能不告诉你吗？那瞎着急。你说这奇了怪了，你说咱俩身体都这么好，这怎么就种不上呢？是啊，不过你再那么一想，也没什么好奇怪的，只能说咱儿子啊，聪明。他在想啊，他说我爸我妈现在什么都没有，我去干嘛去啊？等我爸我妈经济条件好了，那我再来。聪明吧？哎呀，照你这么说，可真知道心疼他爸妈呀，啊？你说这孩子将来出来以后，那智商得多高？是，这，那肯定的嘛。哎，你知道吗？科学论证，说这孩子智商高，主要是随母亲。你就直接说我傻得了呗，这是你自己说的，我可没说。哎，对了，给你买一件新衣服。你看谁让你买衣服？我那么多衣服，买啥衣服？看看你喜不喜欢。看。哎呀。挺贵的吧？还行，打折的。打折的，哎，挺好，挺好。站远点，站远点。那小飞机啊，啊，怎样？不错，转过去，转过去。嗯，来，走两步。走两步，行。不错。你还别说，走这两步啊，还真像模特。除了海拔低了点以外，一边去。哎，怎么了？这啥玩意儿？这是？有那么夸张吗？不是，这哪儿买的呀？看出问题了吗？这字母都是错的，很明显翻新的。这原产地又不是国内的，哪儿买的？我来的路上给一点点打了一电话，他说在路边摊上买的，特别便宜。洋垃圾，没错，我也觉得是洋垃圾，而且拿来的时候包装特别完整，还有包装批量的，我也这么认为的。地摊货批量的，这基本上捋不到源头了，没什么头绪，怎么找？是啊，如果说在本地找不到这个卖主的话，要想再查货源，那就是大海捞针了。没关系，明天先通知海关，把这衣服拿过去给他们看一眼。一点点买的时候没发现吗？我觉得这也不怪他，这衣服拿来的时候包装特别好，我都没看出来。洋垃圾。点点啊，我有个事儿要跟你谈谈。那个什么事儿？当然是跟工作有关系的事儿了。
随便聊。我知道你对这份工作的热情，每次给你派的任务你都能出色的完成，而且完成得很棒，不错。点点，你记不记得岗前培训的时候我们上过一课，叫摇垃圾识别，记得吗？记得。那个洋垃圾是西方大国的一种阴谋，它一方面指责中国的所谓人权问题，另一方面它又说向我们倾销各种垃圾废料。没事，丁指导，我真的记得，特别是服装方面，他们都是从垃圾场里捡回来，然后不经过检疫检测细菌。哎，好了，没事，丁指，我真的知道，丁指，我真的知道，那个它会危害人的身体健康。对吧，丁芝？理论上都对，但是你缺少实际的鉴别能力。鉴别能力？你发现洋垃圾了？没错。你记不记得那天晚上我叫你帮我买的那件衣服啊？哦，那个就是。啊？什么？那个是洋垃圾呀？哎呦，我真没看出来！哎呦，我当时真没看出来，不然我早就上去抓他了。好了，没事了。所以说，你缺少实际的鉴别能力。不过你放心，我不是批评你。通过这件事儿，我发现了一个新的走私线索，而且我们已经告诉海关了。如果说能顺藤摸瓜找到他们，这个功劳我算你的。别，不用功劳，能戴罪立功就好了。傻丫头，哪有这么严重啊？立功就行了，戴罪就算了吧。不过点点，这次呢，就当是你积累经验，下次一定要提高警惕，记住了吗？是。